大家有关于传统文化有什么可以告诉我啊？这个我们单独讲。昨天有朋友就问我，这个仁义礼智信在社会现在还有用吗？啊，这个五行学说的演化啊，成体系啊，包括五色、五味、五德等等什么什么很多啊，是在这个汉朝时期正式形成。在此之前，当然也有提出来智人勇啊等等，这个整个的体系感觉不一样，但是这个更丰富。我们说仁义，说一个人讲仁义，那他就是君子，就不需要什么现在所谓的你有没有证据啊？我们讲良心、君子协议，无需那些做人。都有个天理良心，心里都是明镜。所以在中国人一说这种话，你已经吓到了。这个《道德经》讲这个道而后德，就说一个人有道，他就无需表现他的这个德行。德行是他的用，是他的体现，是他这个形而下的一种表现，而且有些人就强调他这个人要德，实际上天道，就是应该他做的，没所谓德行，你看太阳一直为我们放光，作废了吗？普照大地，众生平等，那地一直承载着万物，它抱委屈了吗？一直培育着、养育着。植物、动物、人、山石鸟兽，那这个水，一直循环不息，天上地下，天上地下，什么时候收费了？你说没有啊，水它就收费，那是人收的，你收水费，此路是我开，是吧？这个留下买路财。到往后，空气也要收费，有的地方它就这样。那然后说，这个识德而后仁，识人而后义，就是它是一层一层的，这样推进来是有道理。你比如说这个一个仁，它是阴的，柔仁慈，在这个事发之前。但事发的时候，事发之后，紧要关头就讲一个义字，就要出手了。快到了，转了吗？那我们再往后看这个礼，礼在这个仁义礼，就是他排在中间。孔子讲一个礼仪，我们是礼仪之邦，礼乐之国。实际上这个礼。他在中间，我们都是讲礼的，也叫中庸。那这个讲礼，它是外表的讲礼，是你嘴上说话好听，穿着打扮好吗？这就形式化了，你要从内心对人尊重。那这个礼，跟道理的礼一样，连起来礼智，说一个人开始又动用智慧了，我这个人很理智。实际上，中国讲情理法，情上层社会，它是讲人际关系往来，讲个情面，什么是过得去，家里也是讲情的地方。所以你一旦讲到理，一旦动用智，你说你很理性啊，那已经是到中层。那再不行信，这个是说现在还有信用吗？什么叫信用？你有发票吗？你有依据吗？用什么？用法治，这也一个叫治，也用这个信，用什么来约束信？契约精神跟西方学的，现在就信伪造证据。你说那个时候，孔子那个时候已经这些都就是到了我们再循环再循环，所以说现在一直
一定要回去。